本单元材料有可彩绘图卡、色卡条以及弹性绳。先将图卡彩绘上色。彩绘完成之后，将图案剪下。接着取色卡纸，折成一半之后，将它剪开。接着在刚刚剪好的图卡背面，将刚刚剪开的色卡纸涂上胶水。然后贴于图卡大约下方1/3处，另外一边也涂上胶水，一样将图卡贴上，两边的位置请尽量对齐。接着取弹性绳，穿过卡片的洞，打结绑好。另一端穿过另一边的洞，一样打结绑好。这样子就完成了。